这个耳机呢是有这个异响，这个异响我大概测试了一下，应该是喇叭的问题，然后就把它拆开了。拆开以后把我吓一跳，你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出现这么多油，真的没看到过，哪来的啊？机主也不知道。你说这个耳道里面的油渗透进来也没有这么疯狂吧？我原本是打算不修的，这里表述几个观点。第一个呢，这种油呢是基本上是清不干净的。那么油清理不掉的话，清理不干净的话呢，影响有很大。最大的影响呢就是对这个胶的影响。AirPods Pro 的话，它有降噪，如果密封不到位呢，降噪也会受影响。这是这个腔体里面，然后还有一个地方呢，我还没有做测试，就是这个通话的收音的麦克，我估计的话，这个麦克里面也进了油。我等一下去测试一下，看这个麦克风到底正不正常。我把图片发过去给机主看了以后呢，我真的是不想修，但是机主呢，他一定要修一下。他说，这个就尽量清洁，后续他不需要保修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我就帮他试一试啊。里面呢，我们还没有完全拆开，我估计喇叭的周边呢，这个油渍应该说量也非常之大。我刚刚测试了一下，它这个收音的麦克啊，声音是个闷的。到时候呢，我去清理一下这个收音的孔，看是不是堵塞了。然后后降噪的这个部分呢，肯定也堵塞了，这个地方也要做清洁。我们现在大概可以看到，这个网都应该完全堵住了。现在基本上已经把它拆出来了啊。这个看这个反光的地方，都是油的存在。这个托呢，也要把它拿出来。它这个泄压孔的固定呢膨胀老化了，这个要把它刮掉，刮掉以后再补胶。喇叭周边固定的胶我看了一下，是这种硬的胶，我们要在显微镜下面慢慢的搞。注意看一下这个位置，它这个振膜呢都已经，这边是已经脱离了，你看，这边是已经脱离了，都是因为这个油进去把这个胶腐蚀了啊。这个原来的视频都说过这个问题，这边也是一样，看到没有？好，至于剩下的这个棚架呢，我们要小心一点拆，因为它这个用的是这种比较硬的胶，如果一旦没有拆好，就会拆出问题来，特别是这个排线，容易断啊。哎呀，最少花了半个小时，才清理了1/3。你看这个硬胶，我们已经把它除得干干净净的。这个原来喇叭周围的这种硬胶，如果不除干净的话，喇叭就装得不到位，装得不到位了，也会有降噪的问题出现。为什么说是卫生只搞了1/3呢？还有2个部分啊，来看看。一个部分呢是后壳的里面，到时候打胶了，这个周边都是会要有胶来附着在这个后壳上面。然后这个电池的正负面，它都是有这种非常严重的油渍，这个也要尽量把它清干净啊！你看这个排线，这组排线上面不搞干净呢，自己过意不去，这个效率啊，相对正常的情况呢，会大大的降低。这个视频呢，我也就不想往下面继续录了啊，因为这个花的时间太多了啊。最后呢，我还是在想啊，相信你也在想，这个油到底是怎么来的？真的是耳道里面出来的油吗？难道掉到油锅里面去了的？那也不一定的。这个喇叭前面它这个油渍还是没有电池正负两面这么猛烈啊，大家去猜测吧。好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